刷到这条视频，别着急划走。看完这条视频，你的呼吸问题将会在2025年迎刃而解。今天教你煮一碗养肺润肺的汤，成本呢可能只要几块钱。中医认为肺主气司呼吸，外合皮毛，肺阴不足的人老是会咳嗽不断，还是会感觉到气不够用，皮肤也会干燥。我们可以取百合10克、银耳5克、麦冬10克，加水煮20分钟。喝的时候啊，可以加1勺蜂蜜。这碗汤能够滋阴润肺、止咳化痰，你学到了吗？